面对提问，脸色凝重。下午，民进党中常会蔡总统亲自主持，没有戴口罩，气色也不错。但他上午却缺席了这个行程。行政院长林权特地为世运代表团授旗，但这原本是蔡总统要出席，却临时喊卡。 早上9点45分，总统府才发声明，蔡总统要取消11点20分的授旗行程，改由林权代打。原因是生病了，医生建议多休息。外传原因是这件事。 行程前，北市刑大 LINE 群组竟转贴讯息说：“难道我们需要为蔡英文奔波4年吗？这不是我当警察的目的，我会选择偷偷放手，让抗议者面对总统。”而就连前一天蔡总统在桃园的行程，也疑似因为有团体预告到场抗议而直接取消。了解地方的民意，所以这些安排才是总统行程主要的重点。总统因为之前有一些小感冒。 那建议他上午还是稍作休息。总统府澄清，绝对不是担心抗议，但接连2天取消行程，难免让外界有诸多联想。三立新闻黄道冯周凯台北报道。